国安疑犯快必谭德志成日在你面前笑骑骑，但是早前身负14项控罪之后一直还押，加上上月初因为滥炒初选加控一项串谋颠覆国家政权罪，已经摸了半年有多，搞到整个人借晒皮冇晒斗志，开始自怜身世，还埋怨起旧战友。他接受传媒访问时说，那些逃亡了的人要心存幸存者的内疚，更加开晒名地问为什么罗冠聪不用踎啊。其实道理很简单，所谓兄弟爬山不过是各自掠水，很多攬炒派叫晒口号说要一锅熟，但是一烧到自己当然走都走不切啦，博拉咩？不用踎的罗冠聪一早就去了英国风流快活，他的老友许志峰仲叻仔好像去游浮咁，丹麦、英国、澳洲四围飞，真是你有你叹咖啡，他有他享受人生，一于各自各精彩。一众被捕的手足被人抛弃，呻两句都好正常的，但是就不要再怪人了，要怪就怪自己太天真，相信齐上齐落的童话。不过童话虽然幻灭，但是可以在狱中看穿幸存者的真面目，都是件好事来的。